一个8米，2个14米小辣椒，我刚刚跟你说过了哦，又来问一遍。你刚刚看的也是我们家的，你就转一圈回来了，并不是多看了一家。哎呦 OK，5000赞了，还差5000，你快点呀！你这2分钟才点1000个赞啊！回答我，路看吗 ？RS Y baby Y， 怎么放？不是烧的酒精块，烧的酒精块可以听得到吗？点的很快了，找人帮你一起点，看咱们家顾客是哪一位是幸运，是幸运星，好不好？我要提速了，如果说在点到1万之前你没点到，那我就顾客已经清完了，那就没办法去给了啊。一个不要香菜，快点点，你快点点。你自己说一句，你说私塾快点点，快1万了。好的。我看抖音里面之前有一个那个，这个龙是谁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比较喜欢看我们家老板的一个那个粉丝吧。没事，不着急，不着急。不好意思。怎么放一？这香菜跟青椒，别的都不知道。只放香菜、青椒。那个神龙，我之前看那个啥吧，就是抖音上面放的一个男生，他跟伙同几个人去那个抢东西，然后最后面有一个，他看到警察之后，他腿软了，他跑不起来，知道吧？那个腿不听使唤，发软了。然后下面网友就评论特别搞笑，他就说：“死腿，快跑！怎么跑不动？瘫痪了，系统瘫痪了。”喜欢看好吃的。2个老板。好的哥。6700了，你快点啊，哥，你点快点，快，让你的私手快一点。2个怎么放？正常。快点到10万，让他加肉加到破产。哎，你心太狠了，哥。支付宝到账8元。7000了，你拿那个筋膜机往你手机上点，瞬间我跟你说飙得快得很。我只答应你的1万，没说10万呀，哥，没说10万，别胡闹。1万送一个，好不好？到1万送一个，到1万送一个。几个？怎么放？怎么放？正常放。上班了，您多大呀？男生女生呀？哪个袋子哥好了？几个？2个，怎么放？正常放。微信收款14元。26了，耶！是不是？男护士我不信，那你绝对是女护士。护士一般都是用于在女医生，你只能说你是个男医生，不能说是男护士。护士可以用女护士，知道吧？那你可是香饽饽。看哪一个科的？方便说吗，神龙？
召唤神龙是吧？你应该可以召唤出天使。像我们这边，像我们这个世界上所有身体不好的，全部让他身体好起来，好不好？4个就可以。4个怎么放？2个特辣啊，1个微辣，还有1个不辣。？1个不辣，1个微辣，2个特辣。不辣的要青椒吗？不要。要香菜、洋葱吗？要的。8000了，他说手速太快不让我点，28。美容院护士也多，哎，都是帅的。哎，你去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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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吧。你去那美容科去吧，我不拦着你，去吧。俏里娃。多放了这3个。哦对，一个这都要青椒了吧？啊，红椒也要。1个微辣，2个正常辣，那个多辣。够美了。我没说你美不美，你美，你再美你也可以去美容院，对吧？你找小哥哥呀，对不对？你都说了里面全是帅的小哥哥。来，这个是微辣的。好了。2个特辣。哦，我喜欢听的歌到了，那个亲人。怎么说呢？运动相机。大奖4。大奖4。对。本来就是又不让说，没说不让你说话呀。你老是在那说帅哥帅哥的。那我算什么？我失宠了是吧？是不是我失宠了？对。哼，去，去找吧，你去找美容院的小哥哥去吧，去吧。哼。我放成了红椒。这2个后面2个都多放的。哇！在这呀。哦，前面有美女。微信收看14元。你是？我要2个，一个多放香菜，少放青椒。稍等一下。你真的要去啊？到了，休息一会儿。哦，1万了，可以。那咱就幸运观众就直接抽到这位美女，好了吧？好不好，神龙？对，1万了，我看到了。你去找你那个什么美容院的那个帅哥去吧。放小一块，可别赔光了。我晚上别没得看。OK。给咱家神龙比个心啊。哦，送谁让神龙说，可以，神龙那你说吧，送谁？没肥的不好吃，是的。神龙你说一下，你看看，你查一下这边人送第几位啊，神龙？神龙在不在啊？就这个小姐姐吧，送个美女，好。OK。这话让你说的，后面也是美女呀，对不对？你这不相当于得罪人了吗，神龙？
等会儿我跟你说，咱家顾客就顺着这个网线去揍你。快点，快点，再点赞，别歇着，接着点。这大肥肉全上了，肥瘦相间的，那总不能说都送呀，这叫先到先得。你就不知道顺着我这话往下说，没得情商哎，神龙你没得情商啊！哎，神龙你是99年的吧？哎呀。这个肉有点瘦，有点难度，瘦的一般有点累手啊。你看，早来抢着吃就有了，哈哈哈。00后，那你还不到26呀？我是26、7，你最多25。00年25岁，你怎么可能26呢？或者说，也许你快到26了。几个？2个。怎么放？一个多放香菜，然后一个不要香菜。一个不要香菜正常放，另一个正常放的多放香菜。对。那美女都送了吧 ？OK。后面的应该没听到，咱就不送了，好不好？山龙，给个面子先。OK 不 OK？山龙给你比个心，山龙。好的 ，OK， 神龙我知道了。神龙，你是最会提供情绪价值的。宝到账8元。洛洛就一心想送，是什么？别说那话，什么意思？你是？谁有啊？哪有？我想送我们家乖妮儿啊！家人们看到没呢？已经送了啊，是肥瘦相间的，看一下啊。来，美女，几个？一个不要洋葱和香菜。不要洋葱、香菜、青椒、红椒。青椒小颗粒。红椒呢？不要。只要点青椒。主播是？没有，乖妮儿，我要送也是送给你啊，乖妮儿。来吃我送给你啊，乖妮儿。都没有肉了。不，这个五花更可以啊。看一下，家人看一下，这个五花也可以啊。谢谢收看，看到没？神龙按照你的要求已经，主播想你了，我不想你，你别想我。几个？一个。好。微信收看，我去不上那么远。OK。我就说吧，挑个好的还，我不知道，上面已经捞不着肉了呀。加火倒肉。就是美女，都是美女，哈哈哈哈哈。几个？怎么放？少了。前面一个主播，我说我也想你，我不想你，你别套路我，你别解释，我没解释啊，我只喜欢你啊，乖妮儿，我不是颜控啊，你在哪看到我颜控啊？是微辣的，我没有颜控呀，你是最漂亮的，乖妮儿。真的没有跟你开玩笑。神龙说的后面那个美女也给啊，你跟我没关系的。吃冬梅。
有点假。他现在变帅了啊！一对。14元。哎呀，你都拍的来，尝尝。快点说，不说，我不想你。几个？两个，一个什么都不放。啊纯肉的。啊，还有一个呢。什么都放。好，准备2个袋子，好了。中了。他哪是？他挺帅的，比以前帅多了呀。可能是灯光打的吧，也可能是我看习惯了。我的头发也该剪了。你等一下，先别走，我等一下站到前面让你看一下啊，让你看一下我。来，姐，这个怎么放？好，叫前面的主播回来吧，他会说啊，好。对我头上，长得有那个摄像头啊，大概每2年会长一个，重新长一个。青椒啊，辣椒啊。你骂我呢？你说我头上长犄角，打你啊，闺女！哎，完了，忘放馍了。咱们家粉丝怎么不提醒我呀？为什么没人提醒我呀？微信收款8元。不要那个。稍等一下，你个2B 维生素是吧？对不起，闺女，给你比个心，闺女，给你比2个心，闺女。对不起，闺女，我错了。我没说你啊，我说你刚才说的那句话，我顺着说的。你说我是2B 维生素嘛？维生素可以去掉，你注意前面2个字说我就行了。我没说你，说的不是你。我让小强上来的时候，你等一下别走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吧。祝我们家闺女发，可以吧？年年有余。不要香菜，不要那个。为啥？我要站前面让你看看我。我感觉你好久没看到我了。不要香菜，不要洋葱。几个？一个，不要香菜，不要洋葱。青椒、洋葱要吗？青椒、红椒。青椒、红椒要。挖点红椒。我的宝贝儿。不多干，我不是想让你看看我吗？再者说了，你好像只喜欢看我。你是嫌我长得丑不想看我吧，闺女？我声音也不好听呀。他家的你吃了就好，2个不要红辣椒。2个不要红辣椒，其他都要。青椒可以吗？微信收款少放一点。好。换筐，换筐！我说一遍，他在那跟那笑。你说我有毛病吗，闺女？他就是不来换筐。就
就不换。爱换不换不换，那镜子换。他刚才骂我，你有没有听到？乖妮儿，乖妮儿，他刚刚骂我，你有没有听到？估计你都没听到。总之说我是。老板来肉夹馍 ，OK。加香菜和木屑，加木屑的话要加钱呀，哥。1两就要10块钱，哎呦 OK。到谁了？到我了，那个一个什么的呀？正常放。这油的多会不会咸？不会。踹他啊！你踹吧，我不想踹他。我嫌他脏。你在教我呀？我教汤汁，我心里有数的，手拿把掐的，每天都教这个量，我还能有错喽？你瞧不起我，奶夫妇，你瞧不起我是吧？我也行啊，那咱不踹。几个？几个？一个。微信收款8元。你回来了，刚才不是我播的，你找的那个主播他在后面呢，他在这儿呢。这肉真多，哎呀，还可以，还可以，低调一点哦，低调一点，不要搞得那么夸张，好不好？几个？怎么放？好的。哟，这会儿做的挺方便的，都是正常放的呀。支付宝到账8元。上次欠的关注，这次还欠着，什么意思啊？微信收款14元。这会是谁在播？这会是洛洛在播。小豆子。小豆子。我还以为我认识熟人呢。姐，没给我打电话，姐。对，纯牛奶做的，上面有海盐菜馅儿，还不加1滴水。几个？两个怎么放？单个放，回去了。菜怎么放？不要香菜。其他都可以。还有什么要求？另一个都行。香菜、洋葱、青椒。稍微热一点吧。就是我们买的肉夹馍里面薄一层，正常。关键是你不够幸运呀，没有成功到我们这个城市。哎。呀，我来了，刚才看我这两天做了，今天下午做了一个5味菜。我的呢？我9号钥匙。我的呢？真点不动。弄了半小时，咔嚓搞出来了。那是我的。里面有我的9号的钥匙。不行，你掏出来。我走着。那是我的。你看我这个钥匙让我扣了。哎，你男朋友呢？去买吃的去了。我早上昨天不是说他一传给他，我想要了几天他点起不来了。你还在点啊？你厉害。男孩子我们要微信收款。这个视频太厉害了。要一个不要香菜。点点心心看看美女。什么？不要香菜，不要辣椒。不要一个，不要香菜，不要辣椒，洋葱、青椒。哦，对了。神龙，这个美女送不送？你说话没？神龙。到账8元。神龙，快点说话，送不送？在江苏徐州云龙区民富业夜市东头第一家馍翻脑肉夹馍啊！神龙在点星星看美女。加
加不加？沈龙能不说话？沈龙，你要几个的？一个。就一个，够吃吧？够吃的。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去，过去，别搁这看。送的行没有？肥瘦相间。啊，行。你光吃肥的不香，啊，光吃瘦的不香。美女给弄回瘦点。可以煎个面子。拿个袋子，订到2碗再说吧。神龙不好意思说送，神龙你不行啊！哎，不客气不客气。好。这哪嘛？我不播了，我累了。关键我要下去。哦，稍等一下。微信收款14元。我得给你搭配一下。好。好。主播多大？跟你没关系。多大也不是你的人。你死了这条心吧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，你别瞎说，闺女儿。我才3岁，闺女儿，别跟他瞎说呀。你别看我26了，我跟你说，我智商只有3岁小孩，知道吧？只有3岁小孩的那个智商。可比是香辣的，然后那边的话是卤。它是卤制的，它不一样。他们家卷饼好吃。好吃。但是你要是不吃就差了。上。他家的烧饼好吃。不是，我是个丑八怪。你跟谁说都行，你别跟这个奶夫妇说，闺女儿。你个闺女儿。4点半到1点。有闺女搁这害我吧，你就。稍等一下。他咋这么特殊呢？他谁呀？谁呀？你说刚刚那个吗？还是说谁呀？你说刚刚那个加入那个美女还是谁呀？哦，没事。几个，你别往付，就一个是吧？没事，你这次没啥，没事，不用付了，你别付了，谢谢。那夫妇，我也不知道他谁啊。他每次都来说，他说喜欢主播，然后让主播说喜欢他，他每次都来的。你老公就你们俩，谁带孩子来？那多好，来，反正等着上学。要上学，就是过来玩玩。啊，看你们直播很多小学生，你们也是可以把做这个项目嘛。对，想做这个项目。关键我下播了，关键。反正离得比较近嘛，我们上学。声音都行吧。行，草莓的强强来做一杯。来吧。没有馍，哪有馍啊？锅里没有馍。你这嘛姐？11。姐姐还有龙虾吗？来几个？
我2个5块钱了，不放红辣椒，你碰一点。就碎一点。你可不能我做个好饭人，我不错。现在点赞好像都不给你算了，什么意思不给你算了？馋死你了就来吃，对不对？2个正好。微信收款14元。这是在江苏徐州云龙区民富园夜市，偷个摸你就跑，可以，有实力。其实不用偷，你过来拿一个就行。我们老板还是挺大度的。微信收款8元。来一个。好。几个？一个。菜都要。好。微信收款14元。好。一个8块，2个14啊，家人们。支付宝到账8元。微信收款14元。几个？菜都要。好嘞。好嘞。微信收款14元。一个8块，2个14，3个210，4个280，对，没错。真便宜，必须的，咱家主打的就是一个便宜实惠。拿好袋子个。想吃的抓紧来吃吧。微信收款14元。不行了，你病号了，晚点再来看。怎么了？怎么就病号了？我们家那个其实就很简单，主要是在于用料上，你愿不愿意用好的料，它的成本也比较高嘛，一般人不太会用。先不过来。好。一个要红辣椒，一个不要。有要红辣椒，一个不要。对。两杯醋。茶沟。搁直播间都给你整。那是带红辣椒的。
我要2份，都不要香菜，肉多放了。2个不要香菜。好。微信收款14元。微信收款8元。2个，一个辣，一个不辣。我都付了啊。好的。我也付过了。好的。哦，一个辣的。直播间里的家人们有什么疑问的都可以提出来哈。这会儿不忙也可以聊聊天。隔壁的大帅哥。辣的，这带太大了，要不然肉都散了。帅哥，来。哎好，你搁哪拍的？啊？我说你搁哪？我给你下完钱，我退给我。哦。小米辣能不辣吗？小米的辣，这个咱家这是印度辣，印度椒。啊，你说的是可以不要辣椒吗？可以的，什么菜你都不要也可以。我的那个不要干辣椒。稍等一下。正常是我的，我付过了，我拍在他。他跟你前面。我付款早就付了。不是，我拍在他后面的。那你也给他吧，你也给他。你要几个？我拍在他前面的一只。你要几个？宇哥付过了，给你看。要辣椒啊？不要那个干辣椒，给我少放点肉，少放点青椒。他是搁连那个女的前面都还。他这个你这个方法就是，如果偷摸了，我给你付完钱，我退5元回来再来要，你们再弄啊，给他弄，是吧？都是很简单。我要2个。微信收款14元。你要几个？一个辣一个不辣，2个5块钱吧，14。一个辣一个不辣。罗哥，过来一下。你要几个？要2个呀。去哪给你做？他刚才有事走了。人不愿意啊。我怎么跟他做？好。
2个微辣。微信收款14元。拿好袋子。约中午下午吧，是吧？中午下午。约中午下午回头我给你约上。微信收款14元。他有葫芦娃，他做了2个了，2个半。葫芦娃请1，那我花车了，我2个半了，我明天1天把这个活儿干起来。你干活。起来。你手套在吗？搁这坐着了呗。起来。那多少人上？啊，那多少人7个还是4个半？3杯加1杯。我下手就5位不？下手不对少，多2个辣。好的。给我拿香菜。缩小了，肉少了，纸袋很容易装入，啥意思啊？2个辣的。好的。小鸡儿。够1对是吧？对。还有我这几个？2对7。好的。稍微排下队哈。要肉夹馍了吧？好的，排下队，排下队。在这个美女后面排队。对对对。几个？2个正常。正常放，好的。微信收款14元。好的。还是老板给的肉多。14元。不是我给的肉多，是这个手法，他们的手法和我不一样，我的手法显得多，但是不是真正意义上的多，懂吗？能听明白吧？
几个？正常放。微信收款8元。啥？我切了。你在我的地方，你让我切了。几个？正常放。有一个不放那个汤。好的。一个要汤，一个不要汤。好的。前面那个确实给的少吗？我待会儿我就凶他们，骂他们。没给主播点关注的，可以给主播点点关注啊！感谢大家的支持。这个没有汤。先付过了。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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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支付宝大账14元。加火。这个东西它。不管你啥药。好家伙！我看着你厉害了，太吓人了。我要2个姐姐。抽一个，抽给你过来。我们这个蟹。来了。好不好？到谁了？几个？2个正常放。对。这不会再手吧？我明天晚上得逛逛。这个肉来也。必须让人吃得过瘾。是不是听到味了？我听到味儿，我说了，听到这味儿了。